小周，我家回家睡2天，我绑在这儿睡，这睡忒实话，媳妇儿，正实话。你还睡不回？昨天晚上打呼噜数你一下。不可能的事，我啥时候打呼噜哎？数你多少下？我咋说的？趁黑夜打呼噜打的，还带着那手，舒气，舒气。不可能的事儿啊！不可能，我就不打呼噜，我睡觉睡轻的，我就感觉跟我没有睡一样，夜黑夜。你听，打那驴皮肉，也还肉都长一拆。我给你搞3米远，你喝漏水就正常。那不可能的事儿。只要咱忙夜话，教你几回了？几回啊？最起码10。那不可能，不可能个屁！那都在忙打呼噜来着。那都是我教你，那咋成我打呼噜了？你说我咋教你不？人家把你跟前一走，你就不吭了；人家把床一坐，你又开始了。你趁黑可比黑子累得慌。你呀想走你走吧，赶快走哈！教你点能话的了。干活儿呗。干啥活来？食补你洗也没有，尿布你换也没有，孩子考你喝奶粉也没有。白天你骂我，黑夜你打呼噜，你使劲不干你还在这干活，说的可好听，比唱的也好听。那我走了，我不来。快走，阿弥陀佛，你快走，我不伺候你了。快走，门在哪里？咱家有后面猕猴桃，我在吃个猕猴桃。你要敢想拿猕猴桃，把你手就没多了。这个猕猴桃你炒啊，这个叫我炒。你那给谁买的？白天吃，黑夜打呼噜，这是你任务。能在这你给我在这，不能在这你给我滚啊！我现在咋正接不了你了？